再打最后一把，我的韩信熟练度就满了。狗苗不能再打了，韩信这英雄初级天道，一旦满熟练度便会降下雷劫呀。是啊，你现在才白银1扛不过去的。你们都哪听来的？没打雷，难道传闻是假的？不对，你们快看，对面是5个铂金。铂金选手放眼古今，都是震烁古今的存在呀。古人诚不欺我，韩信玩家过于逆天，老天爷要出手彻底抹杀狗兵。冷静，冷静，一定有赢的办法。能亲眼目睹铂金选手的操作，死也值了。这就是铂金的压迫感吗？4个队友已经被吓得在泉水里不敢出来了。铂金打白银就犹如爸爸打儿子一样简单。狗苗，你现在赶紧躲进泉水，或许还能活命啊！难道又止步于此了吗？梦泪一脉，从不后退。你是？我只是一缕残魂罢了，接下来的游戏就交给我吧。对面可是5个铂金，你能行吗？哈哈哈！区区铂金，当年我叱咤 KPL 的时候，何时把人放在眼里？这一幕，狗鸣拜见老祖孟泪。后生可畏，去北京看看吧 ，KPL 在等你，哈哈。KPL 是什么？ KPL 可是王者职业赛事，里面的选手个个都有钻石水平，甚至还有一些顶尖选手水平远超于钻石呢。你看，2019 KPL 秋季赛冠军，2023杭州亚运冠军，2023世界冠军杯冠军。老祖居然一直在这片战场战斗吗？有朝一日我也要踏入 KPL。别做梦了，狗苗，那可是北京鸟巢。多少年了，从老祖的时代到现在，历经了多少代选手，多少人的努力，才让总决赛走进了这里。鸟巢，我去定了。